生下女儿1个月后，我提出了离婚。趁热喝了，这是妈特意托人抓的药，保管下一胎是儿子。雪梅呀，趁着年轻，明年给妈生个大孙子就完成任务了。我不会生的，李建国，离婚吧。离婚？我们家好吃好喝供着你，你就是这样报答我们的？月子里你妈把红糖和鸡蛋都锁在柜子里，给我吃的都是清汤寡水的小米粥，你管这叫好吃好喝？我是怕你一下吃完了，往后没得吃。我是为你好啊！你要是心里有什么怨气，就冲妈来，千万别闹离婚啊！妈，我来你们家2年，天天早起喂猪，下地除草，回家还得烧火做饭，怀着孕都没停过1天，现在还天天催着我生儿子，我实在是过不下去了。张雪梅，你一个人在外面连口饱饭都混不上，就算是看在孩子的份上，也要好好打算吧。李建国，到底是谁没为孩子考虑？我怀孕在地里干活，你在喝酒。月子里我就饿得胃疼，孩子也没奶吃，你翻个身接着睡觉，我能指望你什么？闺女生下来到现在，你有抱过她1次吗？你给她换过1块尿布吗？你甚至到今天都没有给她取名。我受够了，我不想跟你过了。行，离就离，有本事你出了门就别回来。雪梅，你真离了？离了，净身出户，孩子跟我。离得好，我给你张罗新的。村里王大头在镇上铁匠铺干活，人老实。还有那个……行了行了，我带着孩子，人家也不一定答应。嗨，像你这样能干的，多个孩子算什么？咱路边捡个男人都比李建明好。哎呦，这咋还躺了个人？还活着，是中暑了。这不陈明远吗？帮我抱一下。头好痛。你中暑了，喝点水，别动。你是张雪梅？你感觉咋样？没力气，腿是软的。虚脱了，这太阳底下不能待了，得把他挪到屋里去。陈家离这儿不远，咱给他扶回去吧。成。闺女啊，真的太感谢你了。这孩子说站里催着修车，硬是大中午跑出去，差点就晒成个干鱼坯子了。妈，我没事儿。你还好意思说？让一个刚出了月子的女娃娃把你扛回来，你也不怕让人看了说闲话？婶子，没事的，我一个离过婚的人，不在乎这些。哦，离婚了，好孩子，那你要不要考虑一下我们家明远？他还没结婚呢。妈，傻小子，雪梅可是出了名的好媳妇儿，争气点。喏，这是你家的。这谷子发霉了，人怎么能吃？你男人走得早，就一个儿子，劳力少，分粮自然靠后。刘叔，底仓都是喂牲口的料，陈家就母子俩，你是存心想饿死人家？嘿，你怎么说话呢？对上规矩就这样，轮得到你来插嘴吗？你要是觉得这谷子没问题，我现在就去找干事，让他亲自来看看这到底是谷子还是饲料。行了，拿走吧，拿走吧，少在这碍眼。雪梅，婶儿知道你人好，就是不知道你咋想。雪梅，你可要想好再说。陈明远在农机站上班，每个月赚不少，以后还可能会有单位分房。他妈你也看到了，是个好相处的。可我带着孩子，这年头哪个没结过婚的男人愿意替别人养闺女？带孩子咋了？小孩子都是谁带大他才跟谁亲。他们家要是真介意，桂兰嫂就不会问你了。村里都知道陈家老实本分，比李家好1000倍。你想想，你带着孩子回了娘家，你妈连门都不会给你开，你还能往哪儿去？行，那我再问清楚点。陈明远，婶子刚才说的，你咋想？雪梅，你放心，要是咱俩过日子，你闺女就是我闺女，家里你说了算。我会赚钱养家，挣的钱都归你管。陈明远，你都没相过亲就敢娶我，你图啥？啥也不图，我就是知道你是个实在人。好小子，总算是说点像样的话了。雪梅，好好把握啊！陈明远可比我之前想给你张罗的人好太多了。你要是错过这个，往后真就只能嫁个寡妇或者老光棍了。行，反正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我连婚都敢离，还有什么不敢的？丑话说在前头，我这人脾气倔，你以后可别后悔。你放心，我不后悔。成了！你们不知道，我们家那个前儿媳妇刚跟我儿子离了没2天，转头就跟陈明远在一起了。哟，这怕不是早就勾搭上了吧？是啊，不然怎么好端端的要和建国闹离婚？张雪梅也就看着老实，谁知道他们私底下打过几回照面？翠花婶儿，那陈明远平时不在站里修车，村里也没怎么见着他呀。哎，人家私下传情，哪能让你看见？就是想不到这陈明远居然惦记别人家媳妇儿，你说说这是什么事儿？刘翠花，你瞎说什么？
哟，我就唠点家常，你也管上了？你说别人我管不到，但我警告你，雪梅跟你家早就没关系了。你再敢瞎偏派，我就上你家闹去。你耍什么横啊？你儿子连姑娘手都没牵过，凭啥就娶个我们家不要的？谁知道是不是他们早就有什么？我呸！雪梅是个好姑娘，我儿子愿意娶谁就娶谁。你家留不住好媳妇儿，就往人家身上泼脏水。你当全村人都是瞎子不成？我告诉你，雪梅以后是我们家的人，你们谁也不准说她半句不是。闺女，我们走。明远还在家里给你炖鸡汤。26年来，从来没有人这样为我说过话。李家那边送了200块彩礼过来，下过去吧。妈，咱家养这么大，总要有个交代。等了这么久，就等了个丫头，真是白费我家的努力。没事，妈，后面再要一个就行。生孩子能有多大事？原来有些人不需要你多费心思讨好，也会对你好。妈，饭做好了，你们去镇上买了啥？红糖和鸡蛋，拿给雪梅补身子的。这个婆婆是真心把我闺女疼的。雪梅啊，今儿个是咱俩头一桌吃饭，家里条件就这样，仪式上仓促了点，你别往心里去。妈，有这些就很好了。她居然没有嫌弃，我得多赚点钱养她和孩子，这样太委屈她了。妈说你月子里身子没养好，得吃红糖鸡蛋补气血，你趁热吃了。我不知道你在，我把红糖水放桌上就走。陈明远，你跑什么？没见过女人啊？见过，不是没见过，不是我不是那个意思。行了，不逗你了，转过来吧。这是我的工资，既然在一起过日子，钱就归你管了。你带闺女在这边好好休息，我睡外屋客房。她皮肤好白。呆子，人有点傻，心倒挺好。家里光靠明远一个人的工资养活4口人太勉强了，我不能坐在家里吃闲饭，也要想点办法补贴家用。妈，我来吧。不用，天还早呢，你去多睡会儿。妈，我以前5点就起来扯猪草了，今天这都算多睡了。雪梅啊，以前是以前，现在咱们是一家人，不是啥活都得你干。知道的，妈，我就是闲不住，做点事儿心里踏实。行吧，那今天中午你去给明远送个饭吧。他有时候忙起来食堂都不去的，不过家里的猪肉没了，我去买。妈，你在家备其他菜就成。好，你直接去抽屉里拿钱，也让别人看看我们家的新媳妇儿。哟，雪梅，林建国终于舍得给你出钱买肉了。1个月给你2块钱，就弄这点菜，简直跟吃猪食一样，放盐了吗？实在是没有多的钱买了。这点事儿都做不好，一天天的还问我要钱。我已经跟他离了，现在陈明远是我男人，给我拿2斤吧。啥？哦，原来陈家新娶的媳妇儿就是他呀！前脚刚跟李建华离了，后脚就进了家的门，够野的啊！谁说不是？陈明远可是农机站的技术工，咋这想不开，娶了个带孩子的。我跟谁过日子，用不着跟你们交代吧？咱就是开个玩笑，你这么较真儿干嘛？开玩笑，我不觉得好笑。我要是说你跟别的野男人在一块儿，你觉得好笑吗？你瞎扯什么呢？你也知道这是瞎扯，怎么你说我的时候就不知道是瞎扯了？有些人就是板子不打到自己身上不知道疼。哎，好了好了，雪梅啊，对不住啊，是我们嘴里没个把门的。不是我跟你过不去，你今天站在这里说我的闲话，明天别人就能站在别处说你的闲话。这世道，女人的名声经不起这样糟蹋。是，雪梅你说的对，我们以后不会乱说了。雪梅，你的好了，给你多加了块排骨，回去补身子用。谢谢，下回我再来。看你这怂样，他说什么就是什么，也就会点嘴皮子功夫。我倒要看看他家日子能过成啥样。村里邻里的难免说闲话，在意别人的话就成了他的裤衩，放什么屁都得闻着。但日子总归是自己过，得把这个家的日子经营得更好。不过鸡蛋、粗布、咸菜，集市上老是这几样，东西差，价还乱，有啥是我能做的？你看我这围兜，洗了8遍了，又硬又糙，孩子下巴都磨红了，想换块软布头，愣是找不到。就是，上回我在供销社看见一块碎花布头，人家不零卖，整张买又买不起，我都郁闷死了。碎花布头供销社有，论斤卖便宜，1块布能做10几个围兜。要是一个卖2毛5，10个就是2块5。可以啊，得赶紧做饭给明远送去，顺便再说说这事。明远，来歇歇。放那儿吧。明远，你那新媳妇咋样呀？
听说新媳妇儿还是带着孩子来的。行了，明远哥，一进门就当爹，这境界咱可比不了。他居然结婚了，媳妇儿还是离异带娃的。我乐意，你管得着？陈明远在不？你咋来了？这么热的天，我和妈炖了排骨，想着你中午在食堂吃不好，送来给你尝尝。这是绿豆汤，天热解暑，喝这个最好了。哎呀，陈明远，你小子真是有口福！突然感觉手里的西瓜都不香了。嫂子，我能尝口绿豆粥不？能的，明远平时在站里，麻烦你们照顾了。没事没事，应该的。辛苦你了。客气啥？给你送完饭，下午我想去供销社进点布回来，家里不能光靠你一个人养家，我想自己试着做点小本生意。那这钱你拿着，是我这些天赚的外快，有什么想干的就去干。好。哎呀，太好喝了，玉芝姐要来口不？不要，那西瓜你爱吃不吃？赵哥他咋了？跟吃了炮仗似的。你还年轻，这就不懂了吧？宋哲理员之前对明远有意思，这不心里过意不去呗。单位分房的指标，我替他留了1年，他转头娶个离婚带娃的当宝了，没眼光的东西。行啊，那以后咱们就按规矩办事了。雪梅，买的啥呢？一点碎花布头，我寻思着做点东西，在集市上支个摊来卖。你疯了？咱这地方，女人抛头露面摆摊做买卖，别人的唾沫星都把你淹死。这事儿你家男人同意吗？我知道你担心啥，你放心，我跟明远说过的，他还多给了我点钱。家里光靠他一个人养太费棍了，我总得想出路不是？陈明远倒比你之前那个更像个男人，不过你就不怕村里人说你？怕啥？我又不跟他们过日子，顾好自己家里才是最重要的。也是，要是你后面缺人手，就来喊我帮忙。行。这样的样式是集市上从未出现过的，短期内应该能卖上价。成不成就看今天了。卖小孩东西嘞，自己做的，布料软和，不磨肉。哎，这老板看着眼生，居然是个女人家出来做生意，也不知道靠不靠谱。还挺软乎的，这咋做的？小孩皮肤敏感，我这衬里缝的都是软棉布头，洗了也不发硬，看着还挺精神的。多少钱？围豆口水巾2毛5一件，虎头帽3毛，布偶4毛。要是给孩子搭着买，4样1块钱拿走。这么便宜？这些东西在供销社一样都能卖到6毛了。是啊，这可划算多了。小本生意哪能和供销社比？图的就是薄利多销，挣个口碑钱。行，没准各给我拿1样。这帽子我要了，再拿条口水袋。好嘞，1毛、2毛、5毛、1块。张雪梅，你真没去抢钱吧？那事咱可不能做啊！妈，我哪有那个心思啊？这都是今天摆摊赚的，一共5块6毛5，扣掉本钱1块1毛4，净赚4块5毛1。我修1天车才挣2块，你这一天顶我2天了。天菩萨，我家这是来了个彩新媳妇儿啊！这是我第一次靠自己本事赚钱，以后手里有钱了，家里也会越来越像样。这司机就知道吃，早晚把你们都炖。妈，你听说了没？咋？地里的包谷又让人薅了？村里人都在传，张雪梅在县城集市上摆摊，听说赚了不少钱。啥？她一个二婚的女人，不在家安分守纪，还敢跑到街上吆喝做买卖？是啊，她在外头风光，旁人免不了拿她跟我们家做对比，这不是打我们家的脸吗？我倒要去看看怎么回事儿。您试试帽檐宽窄，这个边我特意缝了一圈软布条，不会勒耳朵的。雪梅啊，你一个女人家还抱着个吃奶的娃，怎么能在集市上抛头露面的叫卖？我早就跟李建国离婚了，我做什么和你没关系吧？就是因为你是从我家出去的，现在你在集上招摇江氏，这不是诚心让人戳我们家的脊梁骨吗？往后建国还怎么在村里做人？我1没偷2没抢，靠自己挣钱养家，就让李建国连人都不能做了？我不是不让你过日子，可你这整日在集市上风言风语传出去，村里人怎么说？说是我们李家亏待你，逼得你去了陈家后还要抛头露面讨生活，你自己不怕丢人，总得顾念点旧情，给我们老李家留几分脸面吧。刘翠花，离婚时我净身出户，已经够对得起你们了。如今我在这里赚的每一分钱，全是我一针一线亲手缝出来的。你要是个真要脸的，就别来这儿闹。大娘，人家闺女都净身出户，重新嫁人了，你还扯啥呢？赶紧回家吧，别在这耽误人家做生意了。做买卖的老百姓凭手艺吃饭，天经地义。要是让上面知道了，
你这就是破坏生产秩序。你们知道什么？一个女人不在家相夫教子，反倒抛头露面的叫卖，就是伤风败俗。我不让她做生意是为了她好，为我好。你把我当生儿子的工具的时候，怎么不说为我好？月子里锁着红糖和鸡蛋不让我吃的时候，也是为我好吗？如今我靠自己双手挣钱吃饭，你倒跳出来说为我好。说得好，妇女能顶半边天，自己挣钱自己花，堂堂正正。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拿老规矩为难女人，太过分了。雪梅，你非要犟，婶子也拦不住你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今儿你在这集上吆喝，明儿别人指着你丫头说你妈是集上叫卖的，你让她怎么抬头做人？别把自个儿的名声作玷光了，将来孩子在村里都跟着抬不起头来。他名声好不好，不劳您操心。明远啊，婶子是看着你长大的，她这样在李家留不住的人，你还捡回去当个宝。翠花婶儿，我娶谁，她嫁谁，轮不着你嚼舌根。倒是你儿子都30了，还没人肯嫁。你今天站在这儿吆喝我媳妇儿，不如回去想想怎么托人给你那宝贝儿子说门亲事。哎呦，李家那儿子谁家闺女敢嫁？就是谁嫁过去不得被这婆婆磨死？你敢咒我儿子？翠花婶儿，你给你儿子找着新媳妇了没有？那能生大胖小子的媳妇儿，你找着了没有？张雪梅，你少得意！你个摆地摊的，我看你能蹦得起。我来晚了，给你带了饭，还热着，先垫垫肚子吧。不晚，你来的刚好。从前命不好，嫁错了人，可老天到底没亏待我。你什么时候弄的？前2天夜里，我在站里找到边角料就开始做了。有个摇篮搁你摊子旁边，娃睡得安稳，你也松快些。自从娃出生，亲爹都没这样疼过娃，没想到他还有这样的心思。明远，孩子出生以来还没正经取个名，你是他爹，你给取一个吧。我没啥文化，就盼他一辈子平平安安，念着家给他的安稳，就叫陈念安，你觉得成不？念安，好，念念，听见了吗？陈念安，你爹给你取的名儿。等等，今天就睡这儿吧。好。明远，谢谢你今天在集市上帮我说话。应该的，我是你男人。以前从来没有人这样替我说过话，所以真的很谢谢你。没事儿，都过去了，以后咱过好咱的日子。明远，咱俩结婚有一阵子了，一直没办正事儿。那今天补上。雪梅姐，你喊我们过来是有啥事儿？是这样，我那小摊光靠我一个人缝，货赶不上卖，我想着找几个人帮我一起做，计价算钱。计箱算钱？雪梅，你不是在跟我们开玩笑吧？我一个人做不完这么多货，就算有时候婆婆来帮忙，2个人还是赶不完。而对于他们来说，女人手里有钱，做什么都会有底气。大鹅，我没跟你开玩笑，这是样子，你拿回去做完再给我。像这种围兜1件就计5分，口水袋3分，虎头鞋1毛。后面我们可以做更多其他的布制品，如果卖得好，也会记得更多。天哪，这样1个月至少都能赚10块了，这简直是财神爷送钱来了。这也太多了吧？不多，这活费精力又费心思，还要坐得住，所以值这个价。行，我干。这样好的活上哪儿找去？你们说呢？我也愿意，家里正愁钱呢，我也试试。好不容易休个假，还要来这儿进货吗？今天不是来进货的，摊上的货分给小兰他们去做了，我歇会儿也没事儿。家里要添置的东西不少，趁着你在，帮我拿东西。我还以为他想让我陪他逛街，原来只是帮忙拿东西吗？哟，雪梅这回要啥？那件拿下来看看。这件适合你，居然是给我的。有没有适合年纪大点穿的褂子？棉布的最好，凉快吸汗。这件行，是老款式，但料子实在，可以，尺寸差不多。这2件都包上吧。等等，你不给自己买一件吗？你那件领子都磨破了，妈的衣服都补了好多回了，我衣服够穿，先给你们买新的。你不会嫌我乱花钱吧？不会，赚钱本来就是要花的。再给我拿2床薄被吧，家里被子的棉花都结团了，夏天盖着又闷又硌人。这是新到的，被套能拆洗，里头是今年的新棉花。2床都要吗？都要。这是衣服和被子的钱，你点点。以前发了工钱，都是给妈留一部分，剩下的自己随便花，从没想过家里缺什么。现在有了她，日子都不一样了。哟，明远，你今天穿这么周正，明远哥也学会给自己添行头了。
我不会，是雪明给买的。娶了媳妇儿就是不一样啊，看给她美的。嫂子也是真的好，又能摆摊赚钱，又惦记着家里，咱全站谁比得了？陈明远，这是单位分房的申请表，你抓紧填了交上来。好。不就一个摆地摊的女人，有什么可稀罕的？还好有你来照顾客人，孩子今天有点闹腾，哄了好一阵子才睡着。都是姐妹，搭把手不是应该的。闺女，你看看我给孙子买的这条口水兜，昨儿洗了一次就缩水缩的不成形了，怎么回事啊？大娘别急，我看看。老板，你卖的是啥东西？我昨天才买的围兜，回去给孩子戴了一上午，边就开了。你看看这线头。哎呦喂，这啥玩意儿？这可不是我们做的，这针劲儿跟狗啃似的。我们缝的东西能长这样？你是不想负责才说这不是你们的东西吧？我就在这条街上买的，花色跟你这儿卖的一模一样。这位婶子大娘，你们放心，如果是我这儿的东西有问题，我一定承担后果，保证你们的钱不白花。哼，这还像点样子？那你说这咋整？各位请看。大伙儿都看清楚了吗？我们做的东西边角全部双线回针，洗10回都不会开线。布料是供销社论斤买的碎花棉布，软和透气，我自己先洗过一道才下剪子。而这布是粗纺的下脚料，摸着手糙，边角没有收口，线头一扯就开。我张雪梅做生意图的是长长久久，不会拿这种糊弄人的东西砸自己招牌。闺女，这真不是你们的东西。谁知道你们是不是诓人？婶子，我没必要诓你。最近有人眼红咱生意好，花色确实学得挺像，不过用料和手艺差得远。我们的东西在背面都绣了朵梅花，你们以后可以靠这个来区分。闺女，不好意思啊，这该死的骗子，小孩的东西也敢造假。雪梅，你让咱们每件都绣梅花，赶工是给咱们的货做记号啊！你咋这机灵呢？咱这生意一天比一天好。有人无放也是迟早的事儿。那我们的货以后还能卖出去吗？能的，你放心。你是不是偷偷准备什么了？我才不告诉你。哎，你这人，黄婶儿，上回说的那个河西村的姑娘样了，人家啥时候来相产？翠花嫂子，那事儿怕是黄了。人家姑娘家里打听了你们家的情况，说不合适。不合适？咋不合适？我家建国身强力壮，能干活，家里3间大瓦房，地也不少。咋就不合适了？嫂子，人家姑娘家打听了，说你前头那个儿媳妇怀着孕都要干活，生个丫头就被你们逼走了。现在别人嫁了个踏实男人过日子，又在外头做买卖做得红红火火的，你们家反而……那姑娘家里说了，怕闺女受委屈，不敢嫁进你家呀。胡说！她张雪梅在咱家吃了2年饭，我哪儿亏待她了？谁家媳妇不干活？我这是管教儿媳妇。嫂子，你别生气，我就是个传话的，后面你自己想办法吧，我先走了啊。你听见了没有？都怪你那个好前妻在集市上抛头露面，弄得十里八乡都觉得是咱家把她赶出去了。现在谁家闺女都不敢嫁你，你往后就打一辈子光棍吧你！妈，急什么？咱家这样的条件，想嫁我的人多的是。我就是咽不下这口气。你说说，张雪梅吃了咱家2年的饭，凭啥这样让她白白占了便宜？你一定要找她要个说法。大娥姐春香，小兰今天去守摊了。工钱我已经提前给她了，这是你们这段时间的工钱，数数看。雪梅，你是不是算多了？我哪有这么多？不会错的，每天我都记着呢。雪梅姐，这是我头回拿这么多钱，头一回拿工钱，心里踏实不？踏实，特别踏实。以前在家伸手跟男人要钱得看脸色，现在自己挣的，花起来硬气。我家男人冬天都不给娃买袄子，我自己纳的鞋底儿，他拿去卖了换酒喝，回来还嫌我做的少。大娥姐，我们跟着雪梅姐好好干。日子总会越来越好的。妈，这是咋了？我在村口听镇上回来的人说，李建国带着他堂弟去堵你摊子了，我担心他影响生意，赶紧来告诉你。妈，没事的，我马上过去，你在家照顾好念念。好，你注意安全，女人家跟男人硬碰硬太危险了，我去给明远打个电话，让他去帮你。好。李建国，你一个大男人带人来堵一个女人的摊子，你要不要脸？我来要个说法。她嫁到我家2年，吃我家的，喝我家的，现在离了婚还坏我们家名声，她得赔我50块生育补偿。凭什么？你说我在你家2年，吃你家的，喝你家的，那我问你，那2年我喂猪、下地、洗衣、做饭、伺候你妈和你，工钱怎么算？
你给过我1分钱没有？那都是媳妇儿该干的，更何况你压根没给我生明丸。该干的。那我进了陈家后，怎么没见人家把媳妇儿当牲口使唤？你连女儿都不要，还好意思来要钱？雪梅，我们好好谈，只要你给了这50块的生育赔偿，我保证以后再也不来找你了。他跟你没什么好谈的。来的还挺快，估计自行车都要踩出火星子了。你们离婚协议签了，旧账就清了。倒是今天你堵在这儿，影响我媳妇儿做生意，误工费怎么赔？赔什么赔？他还没赔我50块的生育补偿呢。孩子是我怀的，也是我拿命生的。你给过我1分赡养费没有？刘翠花连红糖都锁起来不给喝，你哪来的脸要补偿？我没问你要钱都算好的了。行，你既然要算账，那就一笔一笔算清楚。张雪梅嫁到你家2年700多天，喂猪下地洗衣做饭伺候你们，按集市上雇短工的标准，1天算3毛，2年就是200多块。你妈在她月子里锁起来不让吃的红糖和鸡蛋，按市价核算，再加2副药钱，这又是小20块，算下来是你李家欠她200多块。你刚才要她赔你50块，要不你先把这200多块还清了，再开口要你的50块，你还得起吗？哥，这账不对头，咱走吧。走什么走？陈明远，你胡搅蛮缠，媳妇儿哪是当短工算的？算你说了句人话，但她以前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也没见你把她当媳妇儿疼。那2年的委屈，没想到到头来只有她看见了。李建国，我男人说的没错，今天你想走，要么补上这200，要么赔我今天的误工费，否则我现在就去报案，让上面的人来评理。哥，快给钱走吧，要真弄到上面去，耽误半天不说，我爹要是知道我跟你出来惹事儿，回去非打断我的腿不可。这钱我可不给你分担。误工费就这么多，多1分都没有。算你识相，李建国，往后你再来闹，就不是这点钱，你给得起吗？滚出去！乡亲们，今天凡是在我这儿给孩子买东西的，每件都送一条口水巾儿。今天聚了这么好看热闹的人，刚好也别浪费了。闺女，我先来，给我孙女挑个布娃娃，口水兜我要兰花边的。雪梅姐，我给我家2孩子1人买1件围兜，送2条口水兜，行不行？行，买1件送1条，买2件送2条，买多少送多少。闺女，这铺子正对着集口，门口过的都是拎着钱袋子的人，算是最好的位置了。1个月8块钱，押1付3。赵叔，这铺子挺好，头3个月租金能不能先付1半？我这边刚起步，手里现钱要留着周转，后面生意上了正轨，我1分不少的补给您。行。明远说单位马上分房，要是搬到县里住的话，来店里就更方便了。妈，明远，我今天把铺子租下来了，1个月8块，头3个月先付1半，钥匙都拿到手了。好孩子，你可真敢闯，我就知道你是个能持家的。妈，现在摊上1个月能赚100来块，租了铺子后固定开销多了8块，但现在卖的东西很快就会有人照着卖，我打算进些新百货回来一起卖，这样前面的成本很快就能赚回来，而且有了铺面，就不怕刮风下雨做不了生意了。好，妈相信你能做好。明远，你咋不说话？是不是觉得我做的太急了？没有，你做的对，铺子租下来是好事儿，但是咋了？出啥事儿了？是站里说房子没分到我，他每天从集市到家来回太远了，晚上倒头就睡。我本来想有了房能让他轻松点，结果他应该也对我很失望吧。站长，我来站里6年，刚成家，都符合标准，怎么这次分房名单上没有我？明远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我也想给你分房，可是我根本没有收到你的申请表啊。做的啥这么香？别动，这饼是留着带出门的。去哪儿啊？今天不休息了？今天有事儿，得早点走。这是在怨我没分到房吗？那他还想继续跟我过日子吗？雪梅回来啦，吃了中饭没有？吃过了。哎呦，这是干啥呀？我要走了。雪梅，你不在家住了吗？到了，以后我们一家就住这儿了。雪梅，这是真的假的？媳妇儿，你帮我分到房了。闺女啊，明远都没排上号，你咋排上的？闺女啊，明远都没排上号，你咋排上的？跑慢点儿，衣服又要湿了。怎么还不来？秀芬姐，来了来了，老早就在等你了，给你弄好吃的嘞，来尝尝哈。看不出来，雪梅你针线功夫好，做菜手势也好啊。看来我不仅要你教我做汗巾儿，还要你教我做鸡蛋饼。做娃娃东西我还能教一下，但这鸡蛋饼其实是我家男人做的。陈明远？是啊，这不是他昨天回来垂头丧气的，
说工龄6年了，跟我又是刚结婚，想着单位分了房，以后让我出门摆摊也轻松点。结果谁知道没分到房，回来一句话不敢多说，怕我怪他。大清早就爬起来做这些东西来哄我。怪了，他条件都符合，怎么就没分到？就是说呀，我家男人说他交了申请，结果上面说根本没收到。雪梅，你放心，我马上喊我男人帮你们解决这个住房问题，让他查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原来你早上匆匆跑出去是为了帮我要房子。雪梅，你是我们家的大福星啊！你好大的胆子！谁给你的权利，让你把陈明远的住房申请隐瞒不报的？站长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是拿文件的时候遗漏了。哼，什么也别说了，扣发你3个月奖金，作为对陈明远同志的补偿。即日起，你调去后勤仓库做清点工作，观察期半年。雪梅百货开张了！这陈家的日子是真好起来了，听说搬了新房，又开了新店，人家小两口会过日子。你看那雪梅是个能干女人，我家要是有个这样的媳妇儿就好了。来来来，都抓一把！今儿雪梅百货开张，大伙儿进店看看，有合适的带一件。各位街坊邻居，新店开业，买3样送1件，满2块钱送一个布娃娃。哎，你听见没？买3送1，还有布娃娃送！快走快走，进去瞧瞧。除了摆摊卖的小孩东西，这次新进了不少省城的东西回来。对于大部分一辈子都在这生活的人来说，这里会成为他们看外头世界的窗口。你们这儿谁是张雪梅？孙主任，您怎么来了？张雪梅同志，县供销社下个月要往各乡单运一批儿童用品，我看了市面上几家，都不如你的东西实在。你接不接？5日内交货，定金先付30%。100件婴儿围队，100顶虎头帽，50双虎头鞋，50个布娃娃，这不得赚翻了？孙主任，这批货我接，5日内交齐，质量和花色都按您的要求来。好，爽快。张雪梅同志，好好干，往后合作的日子还长。妈，这地上怎么又是湿的？昨晚上你倒水也不擦一下。我哪知道地上有水，你把地拖了不就行了？我哪会干这些女人干的活？你让张……哎呀，妈，这都几点了，你连饭都不做。我腰痛的不行，你30多的人了，还指望我伺候你？你要是个男人，就想办法娶个媳妇儿回来伺候你。媒人的门槛都被你踏透了，我上哪儿找去？上回让你去找张雪梅要钱，你倒好，钱没到来1分，反倒白白给人看了笑话。现在谁家闺女看到咱家不是扭头就走，找不着人你就绝后了，我死了都没脸去见你爹。都搬上去，咱动作快点。县里常年下暴雨，这批货赶了3天3夜，2天后就要交，绝对不能被水淹了。不好了，街口的排水沟堵了，顺着路面往这边淌，咱赶紧去搬沙袋。趁水还没涨上来，再搬2趟垒严实了。我腿要冻没劲儿了，再坚持一下。宁远，这条沟再往前挖3米，水就能引到那边低洼地里去。再挖深一点，不然水位上来还是倒过了。陈明远，谁让你们在这儿挖了？可不能在这儿挖！这条沟要是通了，水全往下游跑，我田里刚喝进去的水就白瞎了。婶子，不挖开排水沟，街上都得淹。我家的庄稼旱了大半个月了，好不容易来场雨，你就要把水都排走？婶子，这水不是浇地的，路上积水积得太深，很危险的，你赶紧让开。你懂什么种地的门道？这雨就是救命水，金贵着呢。你们把沟挖开，我家的苞米拿什么灌？今年减产了，你们单位给赔吗？婶子，你今天拦着我们挖，明天街上的店淹了，谁家损失大，谁家赔不起，你想过没有？我管不了别人家，我自家的田浇足了水才是正事儿。你们要挖，就从我身上踩过去。赵哥，我们绕到下游那头去，田埂底下有条老排水渠，被草堵了，清出来水就能从那边走。你是想……明白，小李，跟我走。到底是年轻人，哪懂庄稼人的事儿？起火了，孙主任您看看。最近几天一直下大暴雨，我还以为你这边赶不上要拖几天。张雪梅同志，你这人做事儿靠谱。孙主任，这批货您要是满意，下回再有订单可以考虑我们。没问题。县供销社定期要往周边乡镇运儿童布艺品，具体的细节我后面派人来跟你谈。好，谢谢孙主任信任。雪梅，咱这
会真要发了。好了好了，这些天辛苦了，回去休息2天再来吧。谢谢雪梅姐，现在要喊你张老板了。是啊，张老板。什么老板不老板的，快别臊我了，店里全靠你们撑着呢。请问是张雪梅同志吗？我是。您是？我是街道办事处的调解委员，姓唐。李建国向我们反映有关于你女儿抚养权的事儿，需要你跟我去一趟街道报，当面谈谈。今天把2家人叫来，主要是关于孩子抚养权的问题。李建国同志，先说说你的诉求。虽然我跟张雪梅已经离婚了，但我是孩子亲爹，我要把孩子要回来。李建国，你做梦！当初离婚协议上说好孩子是归我的。冷静，张雪梅同志，咱们今天就是要把话说清楚。李建国同志，你现在要回孩子，有什么具体打算？孩子谁来带？住在哪儿？日常开销怎么安排？我带。我是孩子亲奶奶，家里3间大瓦房，地也不少，还能苦待了他不成？刘翠花，你招人笑不？娃出生你就嫌弃是个丫头，现在你们娶不到媳妇儿就知道着急了，想起这儿还有个丫头了。雪梅啊，你看你婆婆这话说的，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我想通了，孙女也是自家人，婶儿也是为了娃好，孩子是李家的种，后爹再好也不比亲爹，等你再给他生个亲生的，你看他还能不能一碗水端平？刘翠花，我告诉你，孩子的亲爹是谁，你们说了不算。我选谁做男人，谁才是孩子爹。张雪梅，你什么意思？不管你嫁给谁，也改不了孩子身上流的是我李建国的血。哼，李建国，我就问你一句，你知道孩子现在叫什么名字？我怎么会知道？等把孩子接回来，我再给他取不就行了？他叫陈念安，名字是我取的，户口落在我家，就是我闺女。同志，这1年来，念念所有的开支都是我们承担的，而李建国从来没看过孩子一眼。李建国同志，你现在没有再婚，也没有固定工作，而张雪梅同志在县城有固定经营场所，月收入稳定，孩子一直由陈家照顾，而变更抚养权要有充分理由，比如女方无力抚养，或者你这边能提供更好的成长环境，你觉得你占哪条？我是他亲爹还不行吗？我家有地能养得起娃的。我把话说清楚，从法律上，从事实上，你都不具备变更抚养权的条件。你要是真心为孩子好，就应该让他跟着能给孩子安稳日子的人过。还有李建国，我建议你回去看看你家的地现在是什么情况。全淹了，这咋会这样啊？妈，不是有农机站的人挖了排水塘吗？咱家的田咋被淹了？我想着给地浇水，就没让他们挖，哪知道会变成这样啊！我都完了。来来来，念念，今天满周岁，喜欢啥就抓啥。哎呦，这丫头长大准是个小财星，抓了钱，这是要跟雪梅姐一样会赚钱呐。像妈妈挺好的，能干。念念，长大想跟妈妈一样做生意啊？数多少了？你别说，拢共收了8块8毛8。大财迷生小财迷，少贫嘴。喏，我这个月的工资。咋比上个月厚了？站里提拔我当组长了，涨了点。这是好事啊！男人在外头，口袋里总得有钱傍身，给你留点。行，谢谢媳妇。这闻着还怪香。这是省城新到的货，夏天洗澡滴2滴在水里，洗完身上一整天都是清清爽爽的，抹在身上蚊子还不敢近身。你快来看，这表盘里头还有小针在转，这表壳锃亮锃亮的，比供销社卖的好看多了。这表多少钱？18块5，这是上海牌的，表盘能防水，平时干活见水也不怕。给我拿一块，我家男人就喜欢这东西。好嘞，雪梅说的没错，城里人没见过的新鲜货就是最好的敲门砖，只要东西好，不朝没人掏钱。这个月供销社5把大单，加上店内月利润868块5，总计净利润1521块4，太好了，前期成本全收回来了。郑科长，是商标申请下来了吗？是的，恭喜你，春燕牌布艺制品商标正式核准注册了。天哪，雪梅，你什么时候去办的？你是全县第一个注册商标的个体户吧？老早就去办了，有了以前摆摊被人模仿的经验，肯定要提早做好打算。雪梅同志有这个意识是对的。我今天来还有一件事儿，我们最近查获了一处仿冒布艺点，你看看认不认识这些人？怎么会是他？雪梅姐，这事儿你要怪就怪我吧，是我让大娥姐教会我妹妹的。咱现在不是小摊贩了，工商局的人今天刚把商标注册证送到雪梅手里，咱好不容易立起来的牌子，你们背地里教人仿着做，那是砸自己饭碗。这事儿不怪春香，要怪我。
我家那口子摔盆砸碗，我是真被他吓怕了，就想找个地方躲着做活。迎春妹说想学，我才教的。春英，迎春妹做的东西是在哪儿卖？她拿到河西镇上的早市去卖了。河西镇离县城20里地，她跑那么远卖，是心里清楚这东西不能在我们眼皮子底下卖吧？雪梅姐，我妹妹是被家里逼得没办法了，我娘催着她嫁人，她死活不肯，想学门手艺赚了钱后接着出去读书，真没什么坏心思。我以后一定看着她，再也不让她卖了。我知道姐妹们日子不好过，我们当初做这些不也就是想自己手里有点钱，这样我们腰杆才能硬气点，不是吗？春香，大娥姐，这事儿我不怪你们。雪梅，是我们对不住你。春香，迎春妹是个有能力的，让她以后想去读书，啥时候去都行。雪梅姐，你真不怪我，都是自家姐妹，把话说开就好。而且我想把货卖到周围几个3镇去，正是缺人手的时候。大娥姐，以后你就订来几间房，人手多起来，大家在这里也要有宿舍住。雪梅姐，你咋这么好？姐，我真的可以住在这里吗？可以，雪梅姐说了，只要你来了好好干，想住多久就住多久。我给你换了新床单铺上，都是干净的。雪梅姐知道你爱读书，特意给你打的书柜，以后你那些书都有地方放了。谢谢姐，谢谢你们，我会好好干的。2样加一起，最多给你8块钱。8块？掌柜的，您开玩笑呢？光这缝纫机当年就值40多，这银镯子随便画了也不值8块。当年是当年，现在是现在。你这鸡头锈成这样，我收回来也是当1两都不到。8块，愿意当就当，不当就拿走。哎，这不是李家的吗？听说他家包基地全淹了，现在都要来当铺卖东西了。活该，当初怪儿媳哪不是，现在没哪家女儿肯嫁进他家。这是咋回事？是建国在路上喝酒，喝醉了摔地里，把腿摔断了。建国呀！念念，想妈妈没有？妈妈，哎呀，雪梅快来，面要坨了。这是傻闺女，今天是你生日，你忘了？妈，我忙忘了。你不记得我们给你记着，快趁热吃面。好吃，特别好吃，这是头一回有人给我过生日。给。啥呀？咋想起买这个？我跟妈商量了，眼下家里日子宽裕了些，想着给你补个婚礼。镯子是妈跟我一块挑的。明远，谢谢你。说啥呀？两口子还整这些客套话？得说，你为我做的那些，我心里都记着。我这辈子最幸运的事儿，就是嫁给了你。能娶着你，才是我走的大运。新婚快乐！明远，今天就把这杯干了。我酒量不行。赵哥，我替他喝。还得是嫂子爽快。他们总说我是万元户他男人，也没错，我赚的钱都是咱家的。小兰，等会儿你帮我把这给雪梅。你咋不自己给她？我刚跟那人办了离婚，怕给雪梅添晦气，你帮我给。离得好，那种动不动就拿老婆出气的东西，早该踹了。现在你能养活自己，以后带着孩子好好过，但这红包你得自个儿送。雪梅不是那种讲老规矩的人，她也想见你当面给她道声喜。成。雪梅，翠花婶，一大早的有事儿？雪梅，我不是来闹事儿的，婶子实在没法子才来求你，你帮帮婶吧。建国腿还摔断了，要动手术，家里地被淹了，颗粒无收，亲戚借遍了，没人肯搭把手，医院说再拖着不治，腿都要废了，我是真走投无路了。雪梅，当初我从你家出来的时候是净身出户，你们3番2次来闹事，跟我争女儿，现在你叫我帮你，凭啥？我知道是婶子对不住雪梅，婶子不是人，我现在想起来我都后悔呀。你这是干啥？起来说话。雪梅，我没骗你，以前是婶子把你当外人，当牲口使唤，是婶子糊涂。你对建国对这个家够仁至义尽了，是咱李梅夫妻留不住你。行了，先拿着这些让他治，再多我也给不了。雪梅，婶子谢谢你，真的谢谢你。走吧，别耽误了。
以前那些暗无天日的日子，终究是过去了。人呐，走到哪一步都是自己选的。张雪梅同志，县里今年评38红旗手，各乡镇推荐的人里，只有你的名字是大家一致推出来的。下周2在县礼堂召开表彰大会，想请你来做个汇报。我这人文化不高，到时候要上台讲话，我怕说不好。张雪梅同志，我们选你是选你这个人，你做的事儿，你站上台让底下的人看见你，听你讲自己做过的事儿就足够了。那我试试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。雪梅同志，好好准备，给咱全县妇女争个光。记得咋样了？哎呀，别提了，这儿一大段话跟绕口令似的。那你把我当观众，对我讲一遍试试，我又不笑话你。各位领导，各位同志，你再来一遍，慢点说。各位领导，各位同志，大家好，我是张雪梅。不是我西，是我是。你说了不笑的。不笑了，我错了，媳妇儿。你说我要是没念好，打磕巴丢人了咋办？磕巴就磕巴呗，反正这个奖是你的，想咋说咋说。你可真会安慰人。来，我再试试，你听听。各位领导，各位姐妹们，大家好，我叫张雪梅，是春燕牌布艺工坊的创办人。我想跟大伙儿说的是，一个乡下女人怎么靠摆摊起家，营收过万的。我离过婚，是现在的婆婆王桂兰收留了我。爱人陈明远知道我想自己做生意，拿攒下的3块钱递给我，说让我有什么想干的就去干。我去供销社买了一堆碎花布头，拿回来在家开始缝围兜。拿到钱的时候，我手都在抖，因为这钱是我自己一针一线缝出来的，不用看谁脸色，不用跟谁伸手。这钱拿在手里踏实。后来生意慢慢做大了，我就招了几个村里的姐妹一起干。有个常年在家被男人欺负，后来带着孩子离婚的姐妹跟我说：“雪梅，我活了30多年，头一回觉得自己是个人。我工坊里现在有10个姐妹，10个都是女人当家。”有的人问我：“你一个女人带着一群女人抛头露面，能折腾出什么名堂？”我说：“我们不用折腾出什么名堂，我们就是想堂堂正正的活着，想家人生病了能看得起大夫，想过年能给娃扯新衣裳，自己口袋里能有点钱用，这就是名堂。”有请县妇联主席周芳为张雪梅同志颁奖。张雪梅同志，祝贺你！希望你带着咱全县的姐妹们闯出更大的名堂来。谢谢周主席，我一定好好干，不辜负这份荣誉。这荣誉是你自己挣的。张老板，哎呀，你们工坊还招人不？我娘家在河东乡，我们那边好几个女人都想找活干，就是没门路。招，我们工坊一直缺人手，姐妹们只要能坐得住，拿得了针线，来多少我们要多少。周主席，这位张雪梅今天讲的真好，台下哭了好几个。她这个人是能带得动别人的。你看她那个牌子名春燕牌，听着就让人觉得有盼头。是啊，燕子归巢嘛，春天来了，燕子也得自己飞得高。妈，你看看正不正？锦旗好像往左偏了半寸，这回正了。搞好了不？妈，把念念给我抱吧，你腰不好。哎呦，念念松手，爸爸耳朵让你拽成驴耳朵了。念念乖，松手，别揪你爹耳朵。以后你爸出去让人看见耳朵豁了口，让人笑话。师傅，您看就在这儿排成不？成，你们都坐到沙发上，我调个光。来，两边往中间靠一靠。好，看镜头，我喊1、2、3就笑啊！1、2、3，笑。后来好多人都问我，你是怎么经营好日子的？我说，人这一辈子能攥在手里的，从来不是运气，是自己做的活，自己走的路，以及自己选择的家人。